第5届大金杯决赛决胜局，决胜局，决胜局，这一把只要我们能活到最后，我们就有希望了。哎，走，大堂有人，大堂有人，走后勤，走后勤，把后勤控下来。收到。他们肯定要给我们雷，我跟你说，他肯定要雷我们，我们先出去把后勤抢下来，别被他们卡死在里面了。现在可以确定2个事情，一个是仓库区，一个是大堂都有人，我们在这边守住，一点一点的推，咱们现在后勤里面布好位置，一点一点推。我把金块放这，来，给师兄就好了。哦，看到了，我刚丢了个金块丢到标点那里。看到了。我去大一了，好的。他们进了，他们进中控了，这句话的话，他们闪放信物，听到了，直接往硬盘丢雷，他们应该放好了。不行，他们都放好了，控死了，中控被他们控死了，中控2楼上人，中控2楼就是小卖部那一片上人。OK， 最简的，办公那边玻璃房打起来了，收到。打起来了，他在我脸上冒泡，等一下我去打他。呼呼，死一个，牛批，脱掉就回来，不让他们撤，想办法不让这些人撤先。我那边的话是死的差不多了，说实话，可能就办公里面还剩1个。又动了，真人肯定真人，往你那去了。这里暂时看到4个包，5个包，还有3个包没开。OK， 我们就手包，你走，我手上有毒，你可以架下我这边门口，他可能会出来打我。什么情况？有人想跑，我提前加一说的。一门被开了，收到。仓库2个人，他们闪撤。还剩7分钟，我们可以从大堂撤。你说完就往后退，退到安全的地方去。没问题。哎，他克雷了，先生小心。OK， 好的，我在躲，你小心点。他克雷了，他这地方是能从顶上丢下来的，就在这门口。我刚没捡他的枪呀，好像我应该换他的枪。可以走了。那我先走，师兄先护一下我。走一个人。谁能走了赶紧走吧，还有3分钟了，走吧，我把东西给你们。哎，我没了，我被雷死了。哎呦，我应该把金块给香香的，哎，忘记了。没事，金块丢地上不给别人了，等回来的时候再捡，有机会撤就捡。来了，他们要撤。师兄连上来。恶心他们一手就行。丢雷，兄弟，丢雷，干他！不让他撤，丢雷不让他撤。你走就行。你走，别，你只要不让他撤就行。现在师兄还有雷，不怕。你不一定非要跟他打，你只要不让他敢撤就行。我倒了，没死，我屌，这雷没炸死，差一点，他很残。他倒了，他也倒了。好的，牛逼。放了，中控倒一个，嗜血赶紧去中控撤退，大堂撤退。直接走大堂，把那个人的包再炫一下。他也倒了，把他头炫了。倒了，这个倒了。他倒了，我确定他倒了。我给个雷给他吃，那就把他战争头拿了，兄弟。40秒。先走不能，拿个头。才能吃。 OK， 可以。牛批，这把少200万。这把牛批，